精彩的川剧变脸，还有活泼热闹的带动唱，将现场气氛炒热到最高点。位在台北市大同区斯文里的三期整宅，是全国首例由政府担任实施者的公办都更案。历经三年的辅导整合，并成功遂变为斯文首善社区，在岁末年中特别举办2022共荣共荣乐活日，凝聚居民的情感与共识。因为斯文首善啊，它坐落在我们大同区斯文里。那斯文首善啊，它是历经三年的辅导整合，是我们全台啊唯一啊公办都更零诉讼的案例。所以啊，在这个岁末年终的之际啊，因为这边是由旧的社区变成新的社区，那为了让原本的厝兵啊相聚在这一起，然后也值得庆祝，这是公办都更的首例啊，所以我们特别办了这一个共荣共荣的乐活日啊，让厝兵桃位聚在这边话家常，那凝聚地方上的共识，那也希望这边能够更快乐、更开心的住在这边。我们斯文首善哈，从过去叫做斯文里三期的整件住宅，到今天能够完工竣工一个斯文首善，这个名字也是他们自己取的哦。那走了很段长的一段路，这是一个公办都更的案例。公办都更能够走到现在，那我们看到周边还是有很多比较老旧的房子，我们也希望这栋房子的完成重建是可以带给台北市，不仅是我们周边，整个台北市都可以一个示范的作用。我们希望周边的环境能够未来也要跟着我们这边一样，能够更新改建，然后让我们整个生活品质能够变得更好。所以今天在这个很这个共荣共荣的一个乐活日的这个活动里面，我们也希望借由这个活动来跟大家分享。大家也可以看到，我们等一下可以看到很多的住户，他们很高兴的回到我们这个社区。我们也可以看到里长在这个地方也一直积极推动下一期，像现在二期也在积极的努力中。我们都很期待未来可以看到整个斯文里这个地方，它整个社区都能够像我们这边一样，能够重建，能够在这个地方能够享受更好的一个生活品质。那大同区的老旧社区，它是相对比较老的，老屋也是特别多，我们也希望这边能够给大家一个作用。未来台北市还有我们的台北市的住都中心会持续在这个地方为大家努力。我们在附近有一个驻点工作站，这个驻点工作站不仅是为了我们这个斯文里二期，我们也希望周边的这有都市更新的需要也能够来到这个地方跟大家来分享。都市更新最关键的地方就是大家，就像我们今天取的共荣共荣，大家要有共识，有了共识之后我们才能走到下一步，没有共识都市更新很难推动。很感谢我们在地的居民能当初能够跟我们市政府跟住都中心一起合作，我们成功的完成一个案例，这个案例希望能够持续的下去，持续的让大家来，像今天也有很多好朋友来参观，我们也希望把这个经验分享给除了台北市的老旧社区，其他县市我们也欢迎大家来一起来，我们一起来朝这个方向努力。活动主打亲子合家参与，除了川剧变脸带动唱，还有人入气球魔幻泡泡秀，让大小朋友欢乐笑声连连。另外也设计了 DIY 手作活动以及趣味团康游戏，邀请住户与厝兵组队参加，在游戏中拉近彼此距离，提升在地的认同感。那非常高兴哈，终于因为疫情关系啦，就举办一直在延期哈。今天终于办成了，又等到落雨，又等到这寒吼，啊，所以人会小可啊较迄落吼，啊，不要紧，我这后边嘛有徛的人吼，啊，我非常的感谢，我还是要感谢柯P政府，真的，哦，我们都跟处诶，我都市发展局啊，大家这认真啊，这用心吼，啊来规划这个都更吼，三期的都更，所以今天就起大楼起来。很多人都羡慕，连那个社会住宅要抽签都没有了。咦，人大拢伊问啊，讲啊，够有无？讲无啊。哦，非常的踊跃，因为咱这间厝哦，咱来看哦，人家讲国宅一定去啊，一定是唔知虾米款的。结果楼顶拢无问题，咱他没讲。小问题是有啦，因为在衔接方面，大问题真的是没有哦。那房子你看哦，你走进去。你也看，是最好的电梯哈。
那再进去要开门的时候，你要看防火墙，搁电子锁，哎，做了很现代科技的呢。表示讲啊，咱的政府有在用心啊来关心这个代志哈。那我们非常谢谢。从柯市长在第一任任内，然后经过大家共同努力，还有里长许多协助之下，我们终于看到我们的这个新家终于落成了。那我想，许多中间的酸甜苦辣，大家点滴在心头，但是终于我们有一个很温暖的家，在这个时候可以来住到这里面。那我们后面还有陆陆续续，还有包括一三旗，还有包括这个南州那边，我想未来我们还需要市政府的协助哦。那我相信其他的住户看到我们这边有这么一个好的一个环境之后，相信未来在台北市其他的地方都可以陆陆续续来进行这样的一个公办都更的一个程序哦。然后像秉府身为民意代表，最重要的工作就是介于市政府跟我们民间的沟通桥梁跟平台。所以未来不管我们社区的任何的问题，还是我们个人有任何的需要，都可以随时交代秉府医生了。我想从姐姐玉梅开始到秉府，我想我们永远就是我们斯文这边最好的一个伙伴。台北市社会住宅在市府独创属于社宅的社会模式下，规划低楼层的公共社福设施，加上各种资源，要让社宅成为后厝兵，落实共荣共荣的社区形象生活，成为民众信赖的住宅及都市。记者李启慧台北报道。